没有为感情去冒过险，你可以试一下冒一次。你有时候能稍微停一停，想一想对自己真的重要的是什么。莫文蔚老师跟我们俩的缘分，你就会更加觉得这首歌很深刻。到时候到3月8号的时候，我自己也审批一下我的作业。优酷新映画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谭健次。优酷新映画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静怡。能够坚定不移的爱一个人，足够惊天动地。恭喜你啊，这么年轻轻轻就找了自己想要的生活了。王晶晶在影片中，在故事里面是一个敢爱敢恨，然后很飒，很有主见，很努力去追求自己目标的这么一个现代女性。白小雨是一个在片中非常纯粹真诚，然后一直在晶晶身后默默守护她，给她安全感的男孩。我对王晶晶这个角色初印象就是很飒很酷，就是那种会有距离感的女孩。我是那种不太敢接近的女孩。等到多跟她多在 拍摄过程中多了解了之后，发现王晶晶又是一个很顾家的女孩。她虽然在外打拼，然后虽然她有很多理想抱负，但是呢她依然就是会对这个家庭，对自己的这个港湾是 有留恋的。对，一开始觉得白小雨这个人，你可能会觉得他蠢蠢的，一根筋，很笨，但是其实到后面会觉得其实他才是很坚韧的那一个，他是可以去守护住这个家的。吸引我的点是他的纯粹热烈吧，就是包括这个故事本身，虽然看似平凡，但其实很深刻的一段情感，这是我一直想要设计的题材。因为之前我其实说实话没有演过这样的，对，没有演过类似于这种的戏，所以自己本身是想很想去挑战，很想去感受，也是我自在我自己我觉得我能够掌控的一个范围的一个有把握里面去做的一个尝试，所以我就演了。你为这个角色做了一些准备吗？准备我们前期有过几天的围读，然后包括去聊，对，包括我们在定妆的过程中也是在不断的去摸索，去寻找这个人物的这种落地感。其实我们生活中也是那样的，只不过大家看到我们平常在镜头里的样子可能是比较光鲜比较亮丽，但生活中也是其实也差不多。你会发现其实很多小孩在装大人，大人反倒来装想去找回童真。我觉得大部分的高中生在那，或者是马上步大学的那个高中生，他们都会在那一刻觉得自己很成熟，那种不屑那种感觉哈会多一些。那等到真的步入社会之后，他那种面对生活带来的压力，工作上带来的压力，他是那种无力感会跟那个时候是完全不一样的。我觉得其实以往很多角色是外表你看起来他非常的弱，但是他内心其实很坚强很坚韧。但其实晶晶他给人的初印象就像白小雨觉得晶晶是神秘的，我也觉得他是神秘的，他是很飒很酷很敢爱敢恨的女孩，但其实在他的内心他也会有一种很脆弱的不安全感。我觉得这种反差还挺吸引我的。我觉得我跟他像的地方是也会有在这个年纪一种在，因为年纪其实也差不多，都会有一种迷茫吧，或者是也不知道，就是不确定性还是有的。想问一下金老师，觉得白小雨什么时候最有人品感了？就是等晶晶回家，在那个楼梯等我回家的时候，我觉得特别有人夫感。就是打开门看到他在家里等你的时候，就在楼外等，楼外等的。对，想问一下建老师，白小雨什么时候对晶晶最心动了？就一开始就心动了。所以说白小雨跟对王晶晶是一见钟情。他是从一开始的心动到突然又发现两个人之间有共同的话题，而且这个话题可能跟别人说别人是理解不了的，
只有我们两个懂，所以那种惺惺相惜的感觉，有的有的，就是会，确实是这种离别会让人觉得很意难平，而且主要是通过电话来分手这件事儿太多了，好像太常见了，它常见到就是感觉影视剧里有时候都不会用到这样的桥段来分手，必须得有点激烈的场面，或者说是大开大合的场面，你死我活的场面才分手。这次就分得特别普通，但其实有的时候我会觉得见面才会知道对方想什么，有时候见了面可能就分不 了。对，但是其实打电话有时候像是一种逃避，对，就是害怕看到对方的样子，证明因为互相还爱着彼此，所以才选择了远程分手。远程分有就最后那个我也很深刻，本来就是那个在求婚那个，咱们俩拍了两遍，第一天我们俩怎么都找不到感觉，哦，对，拍了两天，其实那天还杀青了，我记得是杀青了，后来延了一天杀青，因为没拍好，对，没拍好，没演好，然后就又往后延了一天，然后又演了一次，第二天就找到感觉了，对，那也是一场，对，还有好多，包括我其实我很喜欢的一场戏是在家里玩狼人杀那场戏，玩剧本杀那场戏，那场戏我觉得很有意思，很有感受啊，就是。看似两个人都在玩，但是有点又有一种分手前的回光返照的意思，就是那种暴风雨前平静前半生，对，它就是一种无力的挣扎，然后反倒让我觉得很痛。有一些对枪啊这种动作这种是你们自己发挥的还是导演安排吗？都有吧，都有，一起聊，一起在想我能丢了你独自在原地，去已经回不去，命运这道题本就没有逻辑，偏要找相爱的证据，曾经都爱得太用力。跟这首歌就很适配，这句话是是，对，本身就很适配，然后除了宣传电影的同时也打打歌，这首歌我觉得真的挺好听的，真的非常好听，而且特别能容易带入，好的电影我觉得也离不开好的音乐吧。包括你刚刚说的这个命运有逻辑这个事儿，我们在围读的时候有一个节点，有一场戏围读的过程中其实想把那场戏都给改掉删掉了，我说其实我的生活中就出现过一模一样的事情，当然不方便了，我方便了，你们还就没有，你们去电影院看就没有悬念了，就在电影最结尾的地方，最后结尾的地方有一个大家都觉得这个事儿会不会觉得太扯了，怎么会有这样的巧合或者怎么样？我说在我的人生中，我的经历的人生中就出现过一模一样的事情，我可以说，如果我作为观众，我会觉得这刚好就演到我心里去了。因为我其实听的时候我是伴着电影它突然出现的，在这之前我不知道这首歌是莫文蔚老师唱的，我也不知道有这样一首主题曲，所以其实我是看在电影的某个片段它出现的时候我是更有代入感的，就是它的词它的曲包括老师的声音一出来，你就会觉得这首歌太完美的契合了这部电影，那当然单拎出来就是包括比如说莫文蔚老师跟我们两个缘分，你就会更加觉得这首歌很深刻。我个人还挺满意的，但其实我觉得我自己也算是事隔，虽然中间2019年我也有在拍电影，但是就是我觉得类似的这样的感受事隔了16年，我觉得给自己也给观众交了一份答卷吧，到时候到3月8号的时候我自己也审批一下我的作业。有的真的很惊喜。有，因为莫文蔚老师其实刚见过，对，但是马思纯我是万万没想到他给我录了一个 ID 大 call， 对，还挺感动的。因为其实我们风犬小队还是有一直在联系，但是就是当那么就是大家都齐刷刷的出现，而且说的还是在风犬的大结局说的词儿，把它改成了现在的王晶晶。还是挺触动的，
首先得感谢让我演到这个处女座的人，包括感谢思纯，感谢莫文蔚老师，这两个我人生中第一部作品的两位前辈，让我觉得对于表演打开了一个新的世界，看到了一个新的世界，然后也想对当时的自己说，我坚持这样的一个选择是没错的。第一部作品嘛，那首先是谢谢大家选择我成为了李安然，然后就是你长大了。其实我觉得晶晶不是倾向于冒险，我觉得晶晶她也是被推着走，并不是她说哎，我要选择，我今天要升职，我今天就能升职，是她遇到了这个机会。那你说你会舍得说我不要升职吗？他其实还是会也想往前走，但是就在这个阶段可能出现了跟小雨一个往前走得太快，一个在原地踏步的一个情况。我觉得对于我而言还是跟年龄有关，我觉得就是冒过险的人，曾经冒过险的人，他如果再进入一段新的感情，他一定不冒险。当然也不排除有一直想要冒险的人，一直都在冒险，你会选择安稳一点的。但是我也是还依然建议你没有为感情去冒过险，没有为感情去赴汤蹈火过，你可以试一下冒一次，就总得有一次。你就是你在年轻的时候，你有这个资本的时候，你完全可以去放开去做。对对，最简单的一句话就是珍惜眼前人吧，不要等到失去了才追悔莫及。其实我希望大家就是看完之后，就当然就是不管是各方面的感情，有时候能稍微停一停，想一想对自己真的重要的是什么。对，白小雨，十个数之内只要他回一下头就冲上去抱住他。十、九、八、七、六、五、四、三。